新北市政府专为市民开发的 APP 我的新北市自即日起开始提供服务，并同步发表以手机或平板等行动载具呈现为主的新北卡，让持有新北卡的市民透过 APP 就可以享有多项市政服务或优惠。新北市联考会表示，我的新北市 APP 目前已经上线服务，包含停车缴费、行动支付、市立医院线上挂号、看诊进度查询、育儿包等服务或资讯查询等等。此外，市政府更提供新北卡会员专属的多项电脑学习课程，包含免费实体线上课程以及线上辅导讨论等等，并将持续增加市政讯息发布功能。最近呢，就是推出了一个所谓的我的新北市这样一个 APP。 那这个最主要的用处就好处呢，就是说当你下载之后呢，就可以我们市政府这边呢就会主动把讯息推播给你们这边，我们的市民朋友。那另外呢，在这个 APP 里面呢，做下载 APP 来使用的时候，我们 APP 也提供非常多的服务。我们日常生活里面的垃圾车的位置啦，你如果说现在想知道垃圾车在哪里呢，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 APP 去查询。为了鼓励市民利用我的新北市 APP 使用市府各项服务，新北市政府自即日起举办新北卡会员召集令活动，凡使用新北卡会员账号登录并在粉丝团上 tag 好友，就有机会抽中 iPhone 7与千元礼券等奖项。非常欢迎的就是市民朋友来下载这样一个 APP 来使用，也就是说能够可以享用我们的一个服务。那这个服务的话，如果说要用的时候可以在网络上直接查询，打入我的新北市这样一个字，这样一个关键字哦。那如果有相关的问题，也可以在我打网页上的电话去咨询。那另外也可以打我们的市政府服务专线1999来做查询。联考会也考量市民使用习惯，涉及新北市的民众都可以持市府各机关发行结合悠游卡的敬老卡、爱心卡、数位学生证、数位教职员证以及个人就业证等等。或任何一张悠游卡，直接在新北市29区公所、户所及市府联合服务中心等办理注册，成为新北卡的会员。记者分享市府场报道。